好了，今天这一节课的话呢，我们继续来学习音频效果。那音频效果的话呢，其实它的整体的一个使用度的话呢，也是非常高的。尤其是我们的一些音频，它的问题会很多啊。很多时候呢，我们在剪辑和制作当中都会需要用到我们的音频处理器，然后对我们的音频进行一些基础的声音处理。好，那这里面的话呢，有给大家去准备了一些声音，我们一起来听一下。OK， 比如说我们再看一下这些声音啊，我们来听一下。好像这个，我们山水，对吧？像这样的声音，大家听出来什么？是不是有非常强的这种电流音，对不对 ？OK， 然后还有一种啊，我们再来听一下，就叫做动。好，很像这种。柳叶苗呢，它有什么特点呢？首先我们来，是不是它的声音就是我们的环境声音非常大？那一般像遇到这样的声音，我们要怎么去处理呢？啊，Ctrl 加，好，回到我们这边，选中序列 Ctrl 加 N， 然后呢，先建一个声音处理，好，点击确定。OK， 那么我们把这个声音拖到我们的时间线上啊。那像这样的声音，如果我们要去使用它的话呢，是不行的啊，就它肯定是会出问题的，对吧？然后，所以我们在使用之前，肯定是需要给它去进行一个处理。柳叶苗呢，它有什么 ？OK， 然后我们可以给它进行一个裁剪，然后呢，按住 Alt 给它往下去进行一个复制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后面这一段 Shift 1给它隐藏一下，然后呢，我们两段然后来做一个对比。这一段我们给右键给它换一个颜色啊，比如说这种绿色。对吧？这一段是我们要处理的，这一段是不处理的。好，我们先把下面这一段关掉。那我们要去处理这种很杂的环境音，怎么处理呢？这个时候就需要进入到我们的，这个音频效果这里面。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有一个叫降噪与恢复。好，打开，然后呢，这里面有一个降噪，看到没有？我们直接给我们的素材添加一个降噪效果。好，添加上来以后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回到效果控件这里面，然后我们现在来听一下。柳叶苗呢，它有什么特点呢？大家可以听一下，它已经很明显的，我们的环境音已经被降下去了啊。我们对比一下，柳叶苗呢，它这是原声，对不对 ？OK， 然后呢，我们再听一下降噪后的声音。柳叶苗呢，它有什么？对不对？是不是我们的这个刚刚非常杂乱的这种环境声，是不是就被我们处理掉了 ？OK， 然后呢，我们也可以，如果你觉得这个地方它处理的不干净的话，我们可以进入到效果控件这里面啊，它这里有个降噪，然后呢，这个叫旁路，这个旁路指的是效果的开关。那当你把这个打开以后，我们再来听。柳叶苗呢，它有什么特关掉点呢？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右边的这个图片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旁路指的其实就是我们的效果的开关啊。那很多时候我们想要像刚刚一样，我们要看效果之前和效果之后它的一个变化的话，我们可以点击一下这个旁路。那这个自定义是什么意思呢？比如说我们现在的这个效果，如果你觉得它降的不是特别理想的话，我们可以进入到自定义设置，点击编辑，然后可以进入到它的效果处理器里面。好，然后呢，现在我们可以来听一下。柳叶苗呢，它有好，然后呢，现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就是我们的红色的这个，还有蓝色的这个，一个指的是我们的噪音，一个指的是我们的原来的声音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在这里仅输出噪音，我们可以听一下我们的噪音是什么样子啊。好，仅输出，然后现在听一下。柳叶苗呢，它有什么特点呢？对吧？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一些声音噪音它就弄出来了。同时的话，大家会发现我们人声也会被提取出来一点点啊。那这个就是为什么我们很多时候声音在经过后期去进行处理之后，会出现一些失真的问题啊。就是我们很多时候是没有办法去避免这种声音的损伤的。只能说我们在拍摄的时候，能够尽可能的在前期录制声音的时候，保证环境的安静啊。这样的话呢，就不需要在后期这种强制性的去对声音进行降噪，然后呢，那我们的声音就不会出现这种损伤或者是失真的问题。OK， 那这个是弱降噪，我们也可以把它的预设改为强降噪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来听一下。柳叶苗呢，它有什么特点呢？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右边的这个图片。
大家会发现，如果我们用这个强降噪，是不是我们的环境音会处理得非常的干净？同时，我们声音的这个，就是我们声音的这个失真，它也会更严重啊。我们现在大家再来听一下。柳叶苗呢，它有什么特点呢？对不对？这个是它降噪之后，我们给它关掉，看一下。柳叶苗呢，它有什么特点呢？对不对？是不是非常明显的一个声音的一个变化啊？所以呢，强降噪还是用弱降噪呢？更多时候，其实我们会根据现场的这个噪音的大小，然后来进行调节啊。那这个就是我们的噪音降噪。那在我们的声音效果这里面，它还有很多啊，什么振幅与压线啊，延迟与回声啊，什么滤波器与 EQ 等等之类的。那这一些的话呢，我们用的都相对来说是比较少一些。OK， 然后呢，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再来给大家讲一下关于我们的混响。混响的话呢，其实就是让我们的声音更加的通透。比如说，如果你想自己在我们的PR 里面录制一些歌曲，然后呢用来上传到我们相对应的一些平台上面，那这个时候的话呢也是一样啊。我们找到，比如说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是我之前自己录制的一小段声音。一次宴会上。马克吐温，对不对？这个是我的原声。然后呢，我想让它的声音会更加的，就是更加有这种像 KTV 或者是它的一个更加的悠长一些。我们可以给它添加一个卷积混响，好，添加上去，我们可以听一下。在一次宴会上，马克吐温与一位女士对坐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是卷积混响，那你也可以给它比如说我们给它关掉，然后呢给它换成我们的室内混响。好，大家再听一下。在一次宴会上 ，OK， 现在它的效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可以回到室内混响这边，点击编辑，进来到我们的这里面，然后呢，在这里选择它的预设，比如说大厅。好，再听一下。在一次宴会上，马克吐温与一位女士对坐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声音会更加的通透混响一些？比如说，就像我们有回声那这里有个房间临场感。看一下，出于礼貌说了一声“您真漂亮”。OK， 再来给它加一个，比如说，俱乐部外，那位女士却不领情，高傲地说，像不像我们在室外，然后呢偷听室内的人在讲话的这种感觉，对不对 ？OK， 然后我们大部分用的比较多，可能是大厅就是用来让我们的声音更加的通透一些。马克吐温与一位女士对坐。那如果你是唱歌的话，你可以给它加上我们的背景音乐的话呢，整体声音就会更加的通透那这个时候我们把它关掉，声音就已经处理好了。在一次宴会上，对吧？然后你不需要，你可以把这个眼睛关掉。马克吐温与一位女士对坐，出于礼貌说了一声“您真”，对吧？那这个就是我们的混响。好，混响，那这个环绕音我们也可以来试一下把这个关掉，然后给它加一个环绕音。好，在一次宴会上，OK， 然后呢，我们给它打开自定义，我们来看一下中央舞台，好，媒体，它也有一个大厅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大厅在一次宴会上，马克吐温与一位女士对坐，对吧？这边的大厅的一个回声跟我们刚刚前面这个室内混响的回声呢，它们有一点点区别然后呢，主要是它这里面有很多的选项，比如说这个有教室还有什么坦克八角房间。说白了就是怎么样，我们在不同的环境里面说话，然后呢，我们的回声呢也是不一样的。那像我们的环绕声混响的话呢，它会有更多的一个选项。那像我们室内混响的话，它就可能就有大厅房间就只有这些选项所以整体下来的话呢，这个环绕声混响用的也相对比较多一些。那其实最终的效果要看你要做成什么样子的然后呢，我们再根据自己想要的效果来，然后呢再来去实现或者是添加对应的效果。OK， 除了我们的这个混响，那其实下面还有什么特殊声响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还有一些很多的效果，比如说这种母带处理，好，可以添加上去看一下。在一次宴会上，好，可以让我们的声音更通透一点然后自定义这里面它还有很多，比如说我们可以大肆宣扬，或者是梦幻序列。看，在一次宴会上，马克吐温与一位女士对坐，好，出于礼貌说了一声“您真漂亮”，那位女士却不领情，
高傲地说：“可惜我无法同样来赞美您。”对吧？那这个其实就是去给我们的声音去进行一些特殊的处理啊。那这个是我们的母带处理。那除了以下这些还有很多啊，像还有这个什么立体声声像啊，时间与变调啊，那这些的话呢，我们用的其实很少。很多时候我们处理声音的话呢，会去到一个软件里面，这个软件呢叫 AU，然后呢，它是专门用来处理我们的音频的，所以呢，在 AU 里面，我们对音频的一个处理呢，会更加的，选项会更加多一些，然后呢，整体的一个设计呢会更加丰富一些啊。在 PR 里面的话呢，相对比较少，那常用到的其实我们就是用到这个，还有我们的这个混响这2项，那其他的话相对来说比较少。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，你们可以自己去试一下。OK，那今天这一节课我们就先到这里，我们就下一节课再见了。